大家好，我是 Sandy。 那今天我们就进入到第三课的学习，基于 UML 的需求分析。在之前已经跟大家讲解了 UML 图形的这个画法，并且跟大家分析了我们软件工程的生命周期的这样的一些模式，并且提出了我们基于 RUP 的这样的一些模型，对吧？那么之前的很多内容都可能涉及到了一些理论，尽管我也试图给大家多讲点案例，但是你要记住，如果你不在实际过程中去运用去体会，永远掌握不到我说的这样一套模式。所以大家下来一定要想办法去好好消化一下，去做，哪怕去做一个很小的练手的例子，也要按照我给大家讲解这些模式来做。我们知道基于我们之前的 WRUP 这样一套模型学习了之后，我们就有了一个 VIS 模型和一个 W 模型。那么软件开发的生命周期我们是比较了解了，包括阶段的评审，这些我们都比较了解了。那么软件开发里面最重要最重要的是什么环节呢？需求分析。对，软件开发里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需求分析和设计，需求分析和设计这两个环节。那么在实现的过程中可能有很多都是体力活，在评估的过程中，就需求分析之前的评估的过程中，实际上它可能更多的是一个很短的这样一个过程，很短的一个过程。所以反而是我们需求分析和我们的软件的这个设计当然就包括我们的概要设计和详细设计，那么这两个过程基本上是取决了我们软件是否成功的，软件开发是否成功的80%的这样的一个因素。特别是需求分析，没有正确的需求分析，我们的软件是绝对不可能成功的。那当然了，有了正确的需求分析，我们的软件也有可能不成功啊。所以那么由此来看我们的需求分析是我们软件成功的前提之关键啊。那么这一课就是跟大家去思考如何来做好我们的一份需求分析，并且我们做这样的需求分析是基于我们的 UML 的，把我们之前学过的这样一个语言和工具学以致用。这个课程包括我以后要后面要讲到的 UML 的软件设计，这两个课程我说了，可能这两个过程完成了，再配合我们之前讲的软件开发管理，基本上你的软件都不会差到哪去。但是由于这两个过程实际上也是最复杂的两个过程，因此我们也不可能讲的面面俱到。我力求的是什么呢？是把我这么多年的一些经验给它抽象出来，总结成一些能够让大家去记忆、去反思、去熟练的去应用的这样的一些简单的原则啊，那么这样子我们以后在学需求分析，在做需求分析和做我们的设计的时候，起码有一个什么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第三步干嘛啊，这样子能来学习到我们的一套模式。那么当然这套模式可能还有待完善，甚至于你将来自己也可以去完善它。那么所以说我们就说这学无止境啊，学无止境，特别是在软件工程的领域那更是学无止境。而且是什么？条条大路通罗马，没有一条路是最正确的，只有更好，没有最好。好，那么下面我们就开始我们基于 UML 的需求分析的这个课程的学习。我们来看一下课程目标：掌握需求分析的一套模式，掌握需求分析的四个要素，熟练的使用需求分析过程中的工具。这个需求分析的一套模式我说一下，就是指我今天要给大家讲的这样一套模式，我没有给这套模式起名字，但大家可以去学习一下它。掌握需求分析的四个要素，这个后面我们会提到是哪四个要素。熟练的使用需求分析过程中的工具，那包括比方说我们的功能性的需求工具啊，比方说我们的 UML Star UML 这样的工具，还有我们界面原型的一些工具，Mockups， 熟练的制作需求过程中的一些产物。那么这个需求过程中应该有哪些产物呢？需求文档和 UML。
那 UML 其实也是在描述需求的文档啊。还记得我之前课程讲过的吗？需求过程中的看，如果记不清了，回头去看一下我们的 WRUP 这个最佳实践模型。需求过程中最起码、最起码的、最核心的产物，一个是我们的需求文档。这个需求文档，不管你是用 Word 的方式写，还是用我们的 UML 的形式来写，这都是需求文档。对我们而言，我们推荐用 UML。那么第二是什么呢？第二是我们的界面原型，对吧？当然我们在需求过程中也会产出一些文档，我们来看一下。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标准的需求文档的这样的一个格式，用户需求说明书。很多公司在产生这个需求文档的时候，其实就产生这一份，把所有的内容都写到这个说明书里面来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规格，事实上这个模板可能我们后面也会用得到。这个是个历史版本，每次我们在修改个需求的时候都要记录下这些历史版本信息，这就是简单的版本控制原理，这个大家比较能够理解啊。我们看目录、文档介绍，这个、相当于就是前沿的一些东西，包括我们的文档的目的、读者内容、读者对象、参考哪些文档、术语的解释。其二就是我们的产品介绍，包括面向对象啊这些内容。其三是功能性的需求描述，以及非功能，其次就是非功能性的需求描述。那么这个大纲模板，我在今后我会要求大家要把这个模板记到自己的脑子里。你说这么多文字怎么记啊？非常不好记啊！实际上是有办法的，后面我会告诉大家。你看文档的目的，每一块该怎么样来写，这个模板都会写得非常清楚。回头我也会把这个各个阶段的这些模板都提供给大家。这个功能和非功能性的介绍都是用表格的方式来进行描述，看起来比较好看一点。但是我后面我会告诉大家，我不用这种方式，我们用 UML。这是软件开发生命周期其他过程中的文档，后面我都会提供给大家。重点难点，掌握需求分析的四个要素以及迭代的方式。我们讲我们在迭代开发，所以需求过程也是不断迭代的。掌握需求分析的三轴线的模型，什么是需求分析三轴线模型，我后面会讲到。好，下面我们就进入到具体的内容。那么我们在做需求的时候，我问一个问题，就是需求应该从什么开始？很多人就会产生一个误区，说啊，我想起来了，我每次做需求的时候都是跑到客户那里，然后就直接问客户你们要做什么东西，对不对？我们一般是不是都是这样子的？但实际上不是这样子的。需求它的起点是在项目评估，是做项目评估。我们整个项目我们都知道，整个项目，这是项目的一个圆圈，这个是 C， 这个是 Q， 这个是 C， 这个是 T， 分别是什么？质量，就是我们整个项目无非就是 QCT， 质量、成本。无非就这三个东西在围着一个圈在打转。那么不要说一开始我们就去做需求，那么当然我们需求的诞生过程会有两个过程。第一是在签订合同之前，我们称为合同前，我们就要去做需求。还有就是什么呢？合同后要去做需求。那么这不管是合同前还是合同后，我们都要先经过我们的项目的评估，对不对？我们回顾一下，你老板让你做一个东西，哪怕是一个简单的音乐播放器，或者你 leader 给你的，你脑海的第一件事情是不是先要知道大概的要做什么东西，然后干嘛呢？要评估有多少资源可用，还要评估有没有什么技术难点，
还要去评估大概要花多少时间，对不对？最后你评估来评估去，最后一个结论无非就是我能做还是不能做，就这样一个结论。那也就意味着，如果对于个人而言是这样子，我能做还是不能做，如果对于公司而言它也是一个结果，就是我们接不接这个项目啊。所以我们一开始要进行项目的这样一个评估，所以初始阶段并不是说我们直接就上来搞需求啊，实际上我们还要考虑什么呢？项目的设想和业务案例是什么，是否可行，我们是购买还是开发，粗略的估计一下成本，项目是应该继续还是停止，是否能够获取得到支持等等等等。所以大多数的需求分析都是在我们的细化阶段来进行，并且伴有一些早期的编程和测试啊。那么初始阶段，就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项目评估的这个阶段，它有的时候可以很长，可能我们在整个签订合同之前都认为是我们这个项目的一个初始阶段，有的时候也可能很短，可能就是开一次会，大家评估一下 OK 这个单子可不可以做啊。那么不管它的长短，我们一定要记住我们会有项目评估这样一个阶段，有了项目评估我们才会有我们的这样一个需求。那么项目评估结束了之后，按照我们之前讲过的 RUP 这个模型，我们应该有哪些产物呢？不要忘了，是不是应该有一个评估报告？或者叫项目评估报告。那么对应着的立项，对应着的资源计划，对应着的技术难点、重点分析。那么我们这些内容各位全部都可以放到我们那个报告里面，或者你把它单独分开来做啊，这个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当这样的一个初始评估了之后，我们就会进入到我们这样的一个需求阶段。那么需求阶段我给大家分了一个，也是按照我们常规的理解给大家分了一些周期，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做。我画了一个图，第一次需求及设计，即我们的评估及非功能的这样的一个需求及设计。注意啊，我把需求的分析和设计是分开了的，你看没有，我们有一个专门的需求设计过程，这个我在前面也提到过啊。第二次需求及设计就是我们领域边界，就是我们的这个力度应该分到什么样的一个地方，确立它的功能、子功能、模块、子模块，以及我们这个项目的层次。第三次需求及设计就重在去做我们的功能，第四次需求及设计重在去搞定我们的界面。那么我们整个需求过程就是不断的由这四步来构成，所以我们不断的去进行迭代。那么这样子我给它做一个归类，也就是说我们整个需求是由四步来进行迭代的。第一是评估及非功能，第二就是领域边界，说白了就是什么呢，系统子系统、模块子模块。第三就是我们的功能，我这里也总结了一句话，叫业务等于 RMP。 第四就是界面原型。这样的四个步骤是不断的去评估啊，不断的去迭代，那么最后会产生我们需求阶段的这样一个产物啊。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迭代式需求是怎么样的一个迭代。那么这张图大家已经很熟悉了，所以那么我们的需求是不断的去迭，就是也会有初始化、细化、构造和发布这样的一些过程，对不对？你看我们的需求流程实际上也是有初始化、
细化、构造和发布。那么它并且是不断的去循环的。那么我总结了一下我们需求的，基于这个模型总结了一下我们需求的四个要素以及五个原则。那么其一要素是环境和前提，大家注意这四要素啊，这四要素也就是我刚刚提的四个步骤。环境和前提，什么叫环境和前提呢？就是我们每次去做需求，我要了解到 OK 这个系统到底将来是谁在用，然后这个系统它会有哪些安全性的要求，有哪些将来扩展的要求，这个系统客户说它只用两年，这是不是就叫环境和前提？这个系统一定要用 .NET 来开发，不能用 Java 来开发，客户要求了的，这是不是需求的环境和前提，对吧？所以我们把这些环境和前提的东西给它抽离出来，这是我们的第一步。记住，我要求大家这四要素一定要印到你的脑子里面，以后拿到需求第一步第二步干嘛，第三步第四步就遵循着这个来走。第二就是找我们的系统子系统，模块子模块。那么很多时候我记得以前跟大家看到很多人在做需求，一到那边去做需求的时候就会干嘛呢？打破砂锅问到底，就是问到某一个模块就不断的往下问，不断的往下问，一直问到你怎么实现的，怎么实现的，就是相当于是一个纵向的结构，相当于是一个纵向的结构，一直给它问下来。比方说这是我们的一个系统，它有这样的一些树状模型、树状结构啊，每一个都是一个共同模块。有的人在问的时候就喜欢这样子问，一直问下来，一直问下来。那么这种方式不是不行，但是我不建议。我们怎么问呢？我们这样，我们的问法就跟我们画这个图形是一样的，先问第一层，然后问第二层，然后问第三层，最后问到下面不可再分了，我们再问具体的它的这个实现，明白这个意思？这就好像我们是之前在画 UML 的时候，我是不是给大家讲过，我们画 UML 是不是也是这样子在画？这每一个就像我们当时画的那个包一样，对不对？就像我们画当时画的那个包，画到最下面细的不可再分了，我们是不是就画我们的用例 use case diagram？啊，那么因此我们就是这样子，而且我也强调了，我们整个需求过程中是用力驱动的，这就是我们的系统子系统，模块子模块。第三，业务等于 RMP， 那什么意思呢？当我们把系统子系统模块子模块全部都找出来了之后，那么接着我们是不是就应该画那具体的用例图了？画具体的用例图的时候，我们说画一些业务场景。我们的画法 UML 画法我们很清楚，就是先放节点，然后连线，这个还记得吧？你看这些口诀哈，这都你可以把它当做口诀背起来。先画节点，然后连线。那么怎么去画呢？你就谨记我们的大千世界也好，我们 UML 也好，它都是动静结合的，有动态和静态，对不对？我觉得以前有一个东西说的很好，以前一直我们常听到的这样一个词儿叫 ERP， 对不对？啊，什么意思啊？什么企业管理体系化？企业资源计划。哦。E 就是企业 ，R 就是 resource 资源 ，P 就是计划。那么也就是他的意思是什么？我后来总结了一下，他的意思其实是这个意思。企业就等于资源加计划，它是这个意思。这个词写的非常好。我们说我们要广义的来思考，我们要广义的来思考我们的开发。那么所以我们这样子来抽象的看一下，我们就知道企业就等于资源加计划。为什么呢？企业的办公楼属于资源，企业的人员属于资源，企业的现金属于资源，企业的各种账务，企业的各种的固定资产都属于资源，对不对？那么企业的经营行为，各种经营行为属于计划，
企业自己去做的年度发展计划，它也属于计划。企业做的一次市场营销活动，它也是属于一个计划。企业的一个招聘计划，它也属于一个计划，对不对？那好。